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曾经的我，每到换季就咳嗽不止，仿佛整个肺都要被咳出来一样。试过各种偏方，吃过各种药，打过各种针，但效果总是差。直到有一天，一位老朋友来访，在聊天当中，我总是咳，他就问我：“你为什么总是咳？”我就告诉他，我这是老毛病，每年到这个季节都会这样。他就神秘兮兮的告诉了我一个方法，这可是他老祖宗留下来的，说这个方法是养肺神器。当时听完之后，我也是半信半疑，刚好家里也有，我就试了试这个方法，没想到这个效果出奇的好。我当天就感觉整个人都舒服了，气也顺了，晚上也没有再咳嗽了。其实这个方法很简单，而且非常的好吃，大家不妨可以试一下。每到换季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做给家人喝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新鲜的大白萝卜，白萝卜每个城市都有，而且它的价格特别是便宜，现在只需要6毛钱一斤。每年到冬季都是养肺的关键时期，其中的养肺食材也有很多，白萝卜也是其中的一种。白萝卜不仅味道鲜美，而且被誉为冬季的养肺高手。如果您想在冬季养好肺，那么白萝卜是必不可少的。白萝卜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纤维素和矿物质，具有润肺、祛痰、清热等功效。它味道清甜，营养很丰富，已经成为许多人养生餐桌上的常客。尤其是在冬天，我们经常吃一些白萝卜，能够帮助我们强化肺部功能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白萝卜也被一些老中医称之为是养肺专家、养肺第一菜。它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直接用来煮水、煲汤、炒着吃，或凉拌着吃，也可以直接生吃。今天呢，我们只需要用到的是这个白萝卜皮，白萝卜就可以直接煮菜吃啦。这个萝卜皮，我们用削皮刀将它削下来之后，暂放入盆中，给它彻底清洗干净。萝卜皮也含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能够清热、生津、顺气、化痰、消食和化滞等作用。尤其是在冬天，用它来煮水喝，能够润肺止咳和顺气，缓解干燥引起的喉咙肿痛、不适等症状。萝卜皮我们清洗干净就可以控水捞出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准备一个橙子。橙子的话，我们需要提前将它清洗干净表皮，因为这个橙子皮我们也是要用到的。先把它切开。橙子它都是属于柑橘类，不仅含丰富的汁水，还具有很强的润肺和止咳的作用。橙子的汁水丰富，而且味道很清甜。果肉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是缓解咳嗽、清燥、去火的最佳水果。有的人在吃橙子的时候会把皮剥了扔掉，其实橙子的皮也是很好的止咳化痰、健胃消食的作用。橙子是属于凉性水果，它不能够吃多，但我们可以把它加热来吃。加热之后的橙子皮和果肉汁水互相融合，不仅能够补充我们所需要的电解质水，还能够起到非常好的润肺和止咳的作用。橙子皮中含有的一些营养成分具有很好的理气、化痰和养阴清热的作用。在冬季用它适量的煮水喝，我们会瞬间感觉到气不喘啦，咳嗽也慢慢停止啦。大家平时在剥橙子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这个橙子皮上会有一层油，那叫做橙皮油。这种成分具有很好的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尤其是对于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，效果会更好。对于润肺、止咳、平喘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
橙子我们对半将它切开，然后将中间的果肉给它取出来，先放在盘中备用。这个橘子皮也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个大蒜，取下来2瓣就可以啦。大家有没有听过这样一句俗语？大蒜是个宝，常吃身体好。大蒜不仅是厨房中重要的佐料，它还是一款重要的中药材。大蒜是一种天然的抗氧化剂和降血压药物，它含有一种特殊的成分叫做蒜素，是具有非常强的抗炎性的，同时还能够帮助降低胆固醇和血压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不仅如此，它对于咳嗽、痰多都有一定的作用，尤其是咳出来的是白色的痰沫，效果的话会更好。大蒜中含有的成分有大蒜素、蒜氨酸等等，这些成分具有抗菌、抗病毒的作用，能够帮助我们打败引起咳嗽的细菌哦，能够增强我们身体抵抗力。抵抗力强了，就不容易生病了。大蒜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加一点冰糖，用它直接蒸水喝，还可以直接生吃，也可以用陈醋泡着吃，都能够起到很好的抗病毒作用。大蒜不需要太多，每次2-3瓣就可以。吃太多的话，我们的胃也会受不了，因为大蒜它也是一种刺激性的食物。大蒜去皮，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口锅，我们先把萝卜皮和橙子皮倒入锅中，加入大约600毫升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将它们煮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萝卜皮和橙子皮用筷子夹出来，不要，因为它们的营养成分都已经融入汤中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把橙子果肉和大蒜一起加进来，再加入1小块的红糖和冰糖。我们为什么要加入红糖和冰糖呢？因为冰糖是比较润心润肺的，红糖它也是能够补温的。如果您不确定自己的是热咳还是寒咳的话，就2种糖各加1半。这样的话，不管你是白天咳还是晚上咳，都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然后我们用勺子搅拌均匀，再煮上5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把糖搅拌融化就可以装碗开喝啦。这样煮出来的橙子，它的润肺效果是非常强的，能够有一定的止咳化痰作用，尤其是在天气寒冷的时候，我们每周给家人吃1次的话，就能够起到很好的养护我们的肺部健康，让你远离病毒，远离咳嗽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